在中国传统的饮食和药用文化中，许多天然食材不仅能提供日常的营养需求，还具有保健功效。其中，茨菇就是这样一种兼具食疗与药用价值的植物。茨菇作为一种传统食材，不仅口感独特，还是护心止咳的天然良药，深受人们喜爱。在本篇文章中，我们将深入探讨茨菇的营养价值、药用功能及其如何帮助我们维护心脏健康、缓解咳嗽等问题。1. 茨菇的营养成分和健康功效。茨菇又称茨菇、泽菇，是一种水生草本植物，其地下块茎形似水仙花头，质地脆嫩，常用于烹饪或药用。茨菇的营养价值较高，富含淀粉、蛋白质、膳食纤维、维生素 B 族、维生素 C、钙、铁、磷等多种矿物质和营养元素。这些营养成分不仅为人体提供了日常所需的能量，还具有多种健康功效。茨菇的主要营养成分如下：膳食纤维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，预防便秘，改善消化系统功能。维生素 C 具有强抗氧化性，能够增强免疫力，促进体内胶原蛋白的生成，有助于修复组织，提高皮肤健康。钙和铁有帮助维持骨骼健康，促进血红蛋白的生成，有助于预防贫血。茨菇的这些丰富营养成分为其药用价值提供了坚实的基础，尤其在维护心脏健康和缓解咳嗽方面，茨菇展现出独特的效果。2. 茨菇护心的神奇功效。心脏是人体的发动机，保持心脏健康对于延长寿命、提高生活质量至关重要。在中医理论中，茨菇被认为具有清热解毒、活血消肿的功效，能够帮助降低血液中的有害物质，从而维护心脏的健康。1. 降低胆固醇，预防动脉硬化。茨菇富含膳食纤维，能够帮助人体排出多余的胆固醇，降低血液中的坏胆固醇水平。高胆固醇是动脉硬化和心血管疾病的重要风险因素，长期使用茨菇有助于减少动脉斑块的形成，降低患心脏病的风险。2. 促进血液循环，改善血压。茨菇具有促进血液循环的功效，有助于扩张血管，降低血压。对于患有高血压或动脉硬化的人群来说，茨菇是一个温和的天然补充剂，能够帮助调节血压，改善心脏的泵血功能。3. 强抗氧化作用，保护心脏。茨菇富含抗氧化成分，如维生素 C， 能够中和体内的自由基，减少自由基对心脏细胞的氧化损伤。定期使用茨菇有助于保护心肌细胞，延缓衰老，预防心脏疾病的发生。3. 茨菇止咳的传统药用价值。除了护心，茨菇在缓解咳嗽方面的功效也值得一提。根据中医理论，茨菇味甘性凉，具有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尤其适用于因燥热或风热引起的咳嗽。茨菇能有效缓解喉咙干燥、咳嗽频繁等症状，对季节性感冒或支气管炎等引发的咳嗽有很好的调理作用。1. 润肺止咳，化痰清热。茨菇性凉，具有润肺的作用，对于干咳早痰或因燥热引起的咳嗽，茨菇能够清肺热、止咳化痰。将茨菇与其他润肺食材如雪梨、百合等一起煮成汤饮，能够快速缓解咳嗽症状。2. 消肿抗炎，缓解喉咙不适。茨菇的清热解毒功效能够缓解因炎症引起的喉咙肿痛、痰多等问题，其温和的抗炎作用不仅有助于消除呼吸道炎症，还能够促进喉咙黏膜的修复，减轻咳嗽带来的不适感。4. 茨菇的使用方式及注意事项。茨菇口感清脆，适合多种烹调方式，常见的做法包括蒸、煮、炒、炖等。在日常饮食中，茨菇可以与肉类、蔬菜搭配，既丰富了口感，又提升了营养价值。例如，茨菇炖鸡汤是一道经典的滋补菜肴，既能护心，又能润肺止咳。1. 茨菇炖鸡汤。将茨菇与鸡肉、枸杞、红枣一起炖煮，既能补气养血，还能滋阴润肺，是秋冬季节的养生佳品。2. 茨菇粥。茨菇还可以和大米、莲子一起煮成茨菇粥，有助于清肺化痰、止嗨平喘，特别适合咳嗽患者食用。注意事项：虽然茨菇营养丰富、功效显著，但也需适量食用。由于茨菇性凉，脾胃虚寒或消化不良者不宜大量食用。同时，孕妇及儿童在食用茨菇时也应注意适量，避免过多引起不适。结语：茨菇作为一种天然的保健食材，不仅能够为我们提供日常所需的营养，还具有护心止咳的显著功效。通过合理的饮食搭配和科学的食用方法，茨菇能够帮助我们在繁忙的现代生活中更好地维护身体健康，远离疾病的困扰。在日常生活中，不妨为自己和家人准备一些茨菇美食，让这份天然的养生佳品为您的健康保驾护航。